第四场竞演的主题出其不意。打破前面两集给大家的感觉，带给你们另一面的塞纳河，这就是我们的出其不意。这首我们的专辑的新歌也是算我们成团一周年纪念的一个曲子。我们全力以赴去比赛，我们希望把我们的独立很自信的一个状态传递给大家。我们要做的就是最真实最自我最不怕别人眼光的一个作品。玉这个字把那个点去掉就变成玉。虽然我们可能是最不在意结果的一组，但是你们去给我们安排一些东西，我也会刺激到我。我也想玩点有意思的东西。这次红衣蜜他是不可以上台的嘛，他会用另一种不同的呈现方式带给观众一种三个人在舞台上的质感。